那时候看完之后就是有一点就是有点难过的感觉，但是我会觉得就是这世界上很多事情都没有如果。我刚刚就是有跟北狼说，就是偏偏陈汉卿是活在那个年代，他如果是在现在比较开放的年代的话，就是可能所有事情都会不一样。老实说，我一开始可能在写这些故事的时候，我没有特别花时间去揣摩或做功课，我就是想到就写了。但当然我身边是有一些同志的朋友，对，所以可能我在写故事的过程中也有一些代入感，因为平常跟他们相处嘛。